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2年的12月20号。今天的经文是撒母耳记上卷第2章第1节到第10节，创世纪第21章第1节到21节，加拉太书第4章第21节到第5章的第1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自由，或者我们可以说基督徒的自由。基督徒的自由是从上帝所赏赐的恩典。据说以前美国还在这个黑奴的时期，黑奴们非常期待主日的来临。即便是他们必须要待在自己的教会，跟白人有所区隔，但是他们觉得在上帝的面前，他们是自由的，他们与他们白人的主人们是平等的。基督徒的自由不在律法的规定之下，而是在恩典之下。如同我们谈到过耶稣基督的教导，他说生病的人才需要医生，罪人才需要救恩。因此我们也知道他来是为了要寻找失丧的人们。失丧的人被寻找之后，就不再成为被禁锢的人，而是自由之人。圣经加拉太书第5章第1节也告诉我们，为了使我们得自由，基督已经释放了我们，所以你们要挺起胸膛，不要再让奴隶的恶控制你们。另外，在哥林多后书第3章17节，保罗也这样提到，这里所说的主就是圣灵，主的灵在哪里，哪里就有自由。许多人认为上帝对夏甲以及以实玛利并不公平，这是因为他们不了解圣经里面应许的意义。上帝要赏赐给亚伯拉罕的后裔应许，是从他的太太撒拉所生的，而不是从其他的女子所生的，无论是夏甲或是仆人以利以谢的母亲。因为上帝明白地告诉亚伯拉罕说，奴隶以利以谢不会是你的继承人，只有你亲生的儿子才是你的继承人。结果是亚伯拉罕和他的太太撒来自以为能够从夏甲为亚伯拉罕生下上帝所应许的后裔，其实这并不是上帝的旨意，也不是上帝的应许。今天的经文告诉我们，上帝明白地告诉亚伯拉罕，以撒才是上帝所应许的后裔。圣经说，不要为着这儿子和女奴夏甲的事忧虑，照着撒拉告诉你的去做，因为你要从以撒得到我所许诺的后代。也因为撒拉的嫉妒的心而驱逐了夏甲以及他所生的儿子以实玛利。虽然这是一个悲剧，但是呢，接续的圣经告诉我们，上帝并没有亏待夏甲以及以实玛利。圣经说，至于女奴的儿子，我要给他许多儿女，使他们也成为一个国，因为他也是你的儿子。上帝在亚伯拉罕送走夏甲以及以实玛利之后，
当他们遇见了困难的时候，上帝也出现在他们的眼前，保守他们，并且应许说，上帝听到了孩子的哭声，上帝的天使就从天上向夏甲说，夏甲，你为什么烦恼呢？不要怕，上帝已经听到孩子的哭声，起来，把孩子抱起来，安慰他，我要使他的后代成为大国。接着，上帝开了夏甲的眼睛，使他看见一口井，他到井边，就把皮带盛满了水，给孩子们喝。上帝与孩子同在，他渐渐长大，住在巴兰的旷野，成为熟练的猎人。他母亲给他娶了一个埃及的女子作为妻子，他们成为了自由之人，因为上帝的恩典以及应许。在加拉太书第4章，保罗提到了夏甲与撒拉的事。保罗比喻夏甲是为奴的，撒拉是自由的。这是非常难了解的一段教导，但是我们必须要确定一个基础，就是这一段保罗的教导是一个比喻式的教导。圣经清楚的记载说，这可以当作一种寓意。那2个女人代表2种的约，其中之一是夏甲，她来自西奈山，所生的都是奴隶。夏甲指的就是阿拉伯的西奈山，象征今天的耶路撒冷。他和他的儿女都生活在奴役当中，但是那天上的耶路撒冷却是自由的，她是我们的母亲。圣经明白的说到，夏甲所代表的是一个律法的奴隶，就是西奈山，而撒拉他所代表的是一个应许的自由。在这里面，我们提到了2个重要的概念。第一个概念就是领受上帝应许就成了上帝的儿女，是自由的，是蒙恩的。然而那不接受上帝应许的，就成了为奴的，无法脱离为奴的境况，失去了成为上帝儿女的这种自由之身。另外一个概念就是信与不信的人不能同负一軛。保罗在圣经里面这样说道，但是圣经怎么说呢？圣经说，把女奴和她的儿子赶出去，因为女奴的儿子不可以跟自由的女子所生的儿子一同继承产业。所以弟兄姐妹们，我们并不是女奴的儿女，而是自由女子所生的。虽然保罗所说的是一种比喻式的教导，但是事实上，夏甲与儿子以实玛利虽然也蒙受上帝的照顾，但是他们最终还是选择了远离上帝。他们离开了上帝的应许。基督徒应当把握住机会，抓住上帝的应许，
成为在圣灵里自由之人。撒母耳记上卷第2章第1节到第10节，哈拿的祷告。哈拿祷告说：上主使我心里充满喜乐，上主使我抬得举头，我向敌人发笑，因上帝帮助我，使我快乐。唯有上主神圣，除他以外没有圣者。我们的上帝是唯一的保护者。你们不要再发狂傲的声音，你们不要再说狂妄的话语，因上主是洞悉一切的上帝，他审断人的行为，勇士的弓折断，软弱的人变为强壮，富足的人反而为食物劳碌，饥饿的人不再饥渴，不育的妻子生了7个儿女，多产的母亲丧尽了子女。上主能使人死，也能够使人活，他使人下阴间，也使人再回来。他使一些人贫穷，一些人富足，他使一些人卑微，一些人尊贵。他从灰尘中提升穷苦人，他从粪堆里抬举贫困人。他使他们做王子的有伴，使他们得荣耀光彩。地的根基是上主所立，他在上面建立了世界。上主看顾他忠信子民的脚步，邪恶的人要在黑暗中消失。人不能靠自己的力量取胜，上主要除灭自己的仇敌，他要从天上雷击他们。上主要审判全世界，他要赐能力给他所立的王，使自己选立的君王昂首凯旋。感谢主的救恩，使我们得自由，从罪中得释放，从困境中得救赎。求主也帮助我们成为自由的使者，使人得益处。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